休市三天大消毒的牌子，永利市场仍是一片黑漆漆，摊位拉上封锁线。日前传出一名摊商确诊后，原本预计15号开门，却因为这个峰回路转。北市府前一晚公布确诊者足迹，而这名确诊者同样也是市场摊商。市府紧急再要求19名摊商和一名资源回收人员20人从10号算起居家隔离14天。他们要居家隔离14天，那商圈有受到影响？一定会啊，因为这边没有，就是没有人会走过来啊。但疫情仍是遍地开花，14号台北市确诊者10人，名列全台第一。北市府想清零，一个月前就喊出口号。疫调哈，精准疫调去追杀，你知道，应该觉得就算没有疫苗，你知道哈，再给我们一个月的时间应该够了。台北要清零是做得到。至今一个月过去，柯市府清零计划恐怕要跳票。新策略喊出用电信足迹追杀18%不明感染源案例，就是使用确诊者手机发话基地台位置做定位。隐性感染个案有些时候都还是会存在社区里面呢、啊。病毒有一个很重要的特性，就是它的这个病毒量起起伏伏，所以常常会有阴转阳。比较可能的往清零方向，就是说如果这些个案当他不幸发生情绪感染的时候，可能就需要用快筛，很快的快筛来围堵它。专家也直言，确诊数降低，感染源进入控制，只能进行大规模筛检，配合疫苗施打，清零仍有困难，就怕只沦为嘴上口号。三立新闻王一竹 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